夜晚巷弄内，一名妇人提着大包小包走起路来，又挟持地，好心民警看到想上前帮忙，没想到妇人频频拒绝，言辞闪烁，还企图逃跑。原警觉得奇怪，将妇人拦下，一查才发现包包里装的竟然全都是偷来的赃物。原来这位陈姓女子有窃盗前科，她常以临停在路边的车辆和机车为下手目标。当天晚上，妇人一如往常对着机车后座东摸摸、西找找，看有没有人忘记关后盖寻找下手机会，却被原警识破。包包里面非常多的三系产品证件，还有一些那个会员卡之类的。 那总金额大概在40000块左右。根据了解，陈姓妇人一个人从屏东北上谋生，求职不顺竟然染上偷窃恶习，从去年11月在台北中永和、芦洲和桃园中坜等地，总共犯下12起案件，事后被警方依窃盗罪嫌送办。行动女贼偷骗被台湾，这回却栽在警方手里。记者新北市综合报道。